不见，结学无为，贤道人。不除妄想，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阴浮云空去来，山毒水泡悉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绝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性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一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可惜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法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印。斋月行之我不能，牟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。为正难知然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然。嘴中作业真脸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。达者同游涅盘路，吊骨神清风至高。貌遂骨刚人不顾，穷是指可称平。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者身长披履合。道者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。利物应机终不逆，三生是智体中圆。八解六通心地印，上士一觉一切了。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过一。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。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下士饮甘露，蛟龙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依善棒取变轻，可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志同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雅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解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
标行虚是此。如来宝藏心中积，不求真，不断妄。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，万象生罗隐现中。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具有着空病亦然，还无臂力而投佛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，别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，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，大丈夫秉慧见。般若风息金刚愿，非但空吹外道心。早晨若却天魔胆，正法雷，即法鼓，故此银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叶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集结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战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，常湛然。密习之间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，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壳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皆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活次朝夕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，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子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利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过净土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深，皆末法24众生福果难调制，去圣远兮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令瓦解，若在心，殃在身。故须愿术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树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所说非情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。3岁便能大笑红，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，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，是者龙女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现罪。古早年来积学问，译成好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。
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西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惟越汪师公，根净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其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另议依往争得菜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口中生脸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声，早时成佛遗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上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退身为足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向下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预测？大象不有鱼兔精，大物不拘以小节。莫将管线棒苍苍，为了无金为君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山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疾苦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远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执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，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元将，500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听脸红。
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二卦甲